的合照，只你一个人没有笑，我们装。你看看大伙的合照，就你一个人没有笑，是我们装傻，还是你真的有很多普通人没有的困扰？我才懒得给你解药，反正你还爱这一套，还爱情这一套，难道不是你一直以来戒不掉的癖好？你在想谁？想到睡不着，你应该觉得骄傲。很多人像失恋也没有目标，只是想睡个好觉，别炫耀。别说你还好，没什么不好，你就爱怨日子枯燥无聊，没什么烦恼，恐怕就想到怎么生存，你想的没完没了，没了，没了。你给我听好，想哭就要笑，想哭就要笑，其实你知道烦恼会解决。你给我听好，想哭就要笑，其实你知道烦恼会解决烦恼。新的刚来到，那旧的就忘掉，渺小的控诉就是你想要的生活情调。